刚笑是因为我一句不发的让你把整个事情说完了，就是你很好的帮大家把这个这么一长串的精神内耗给总结得很好。就是可能没有这样的想法的人，就是不能想象点酒这么一件很小的小事儿，怎么会有这么一长串的事情。这个世界最大的真相就是什么呢？就是你来的时候什么都没有，你走的时候也什么都没有，然后中间有一堆社会规则告诉你好像有很多东西对你来说很重要，但是你要时刻提醒自己，你走的时候什么都没有，你的生命是会清零的，所以说没有什么东西真的是重要的。是的，就是应该这么说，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比如说一个好的学校，一个好的这个东西，它不能说不重要，但它就跟你生活中其他的事情是一样重要的，它不值得你牺牲。就是你，因为你再给我一个机会，我也不可能说啊，你完全没有必要去考一个好的学校，完全没有必要成为一个很好的学生。但是你如果因为这个牺牲了很多东西的话，我觉得就好像它没有那么值得。他不是说，就用我爸的一句话来说，你不是考上这个学校以后你就死了，你的人生就结束。你考上这个学校你还是要念的，你还是要找工作的，你找到了一份工作你还是要做的，你还是要面对很多以后的事情。他不是说就是就一了百了。 我知道了。对，就是有的人，就是我刚刚本来想说的是，大家要接受不考大学也是一件可以接受的事情，很多人是不接受这个的。然后我后来发现，在我们的叙事体系下，如果想 justify 不考大学也是可以接受的，一定会说不考大学也可以成功，不考大学也可以赚大钱，不考大学也可以有幸福的人生。是的。然后这个方式就是错的，就是或者说我觉得起码在我看来不可取，就是不考大学本身就是可以接受的。他不管你考上大学活乐餐，不考大学活乐餐 whatever， 不管你的统计规律是什么样子的，就是这都是你的人生的不同路径而已。没有绝对的好坏之分，就是没有说赚到了更多的钱就是一件好事。对，就是这个人生或者是说你想做的事情有没有好坏之分，也是一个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强的印刻，就是是有的。因为你成绩好了，你就是一个更好的学生，你成绩不好。你现在还觉得有是吧？我觉得就是想方设法说服自己没有，但是你心底里还是觉得有。我觉得就是对，我应该是处在一个很 struggle 的阶段，就我一方面会知道这个东西，因为作为一个就是传统意义上的好学生，我觉得我可能在我今年28岁，我觉得我可能在人生的27年，就是我都是在很努力做一个啊爸妈很满意、社会很好的一个很好的学生、一个很好的 role 的这样的一个人。但是我发现这个事情，就你越长大越可以意识到，他就是这些东西不会带来他曾经 promise 过的所有的东西。就好像以前小时候觉得我只要读书好，我只要考上一个好学校，我的人生就会一片光明，我就能获得幸福。一片光明 happy 什么 happily ever after 是吧？对对对，这个东西是不存在的。对，就是你每天的 struggle 是一样的。对对，然后好像对，然后就会就然后我就是到了这个点，其实我们的生活环境跟爸妈也很不一样了。那比如说我以前都是从爸妈那里去获得 requirement， 然后我去 fulfill 这个 requirement， 那我的人生就非常的充实，然后我也可以得到很多的奖励，然后爸妈很喜欢我，然后爸妈的朋友们也都很喜欢我，然后我的人生就很满足。但是你到了这个阶段，都28了，都快30岁了，就爸妈满不满意对你来说也不是很重要了，甚至爸妈对你很满意，有时候也是一个挺贬义的词，就是爸妈你们俩关系那么好，好像觉得你是不是有点问题。就是慢慢的就发现，好像在这个传统的叙事里面，成为一个好学生就可以拥有一切，就是不是特别的 valid。 那我就会要开始想，那我要怎么样才可以过就是让我自己很开心的人生呢？那这个时候就会发现，好像我是缺少一个我自己的 standard 了，就什么东西对你来说很重要，但是你刚刚说你也没有很喜欢的东西。我觉得好像我就是这几年我会强迫自己一定要挑一个我自己感兴趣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刚刚在点酒的时候，我的第一个反应就是我觉得这些东西看起来都差不多，然后我就到时候让别人帮我选一个就好了，这样就比较不容易出错。
但是可能我这几年就会开始强迫自己说，那你想要尝试什么东西呢？你有没有什么好奇的点？这酒怎么样？这个还是挺不错。但是这个比如说我现在的 strategy 就是我会让服务生来帮我推荐一个，那我觉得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会不断的 question 自己，就是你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问题。比如说好了，我现在一开始我没有想法，然后我就觉得我想让别人推荐，我就说不行，你这样不行，你完全没有自己的想法，你总是让别人推荐，然后你要强迫自己去喜欢一个东西。那我自己尝试乱点了一下以后，我就发现这个也不是很有效率嘛，那我还是更愿意让别人来帮我推荐，然后我来选一个好像还不错的。那你慢慢就会觉得，哦，其实让别人来推荐是我选择的一个方式，而不是说我把这个选择的权利让给了别人。就这个对我来说也很重要，就好像但是我依然还是会有说，啊，这个事情是对的，这个事情是不对的，就是你要怎么样建立一套你自己的体系，就是你应该怎么做。你笑什么？好，就是很重的精神内耗啊！就点酒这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就有很重的精神内耗。我也见过很多想很多的人，然后想很多的人，你就是很好。我刚刚笑是因为我一句不发的让你把整个事情说完了，就是你很好的帮大家把这么一长串的精神内耗给总结得很好。就是可能没有这样的想法的人，就是不能想象点酒这么一件很小的小事儿，怎么会有这么一长串的事情。对啊，那你就更别提到工作上面啊，你工作上的每一个很小的问题，你怎么样去跟老板沟通，你怎么样拿到你的这个 job， 你拿到这个 job 之后你是花了一个小时在刷网站刷微博而没有去想这个工作，那你其实这个整个东西就会变得更加严重。这也是我一开始想要跟 therapist 沟通的一个很大的原因。比如说我的 therapist 会问我说，那你为什么会想要来跟我聊这个事情呢？其实我就是觉得他对我造成的精神内耗太严重了，我不想把精力花在这个事情上面，我更希望我要不就好好的睡觉，要不就好好的刷小视频，要不我就好好的去工作，我没有必要在这里纠结这个事情。没有说要不就好好打游戏，好好打游戏。对，哦对，然后说到打游戏这个事情，就是说虽然我在做游戏，但是其实我不是很喜欢游戏，然后这也是一个我从很多年前啊，我就很主动的想让自己喜欢上游戏，我甚至很羡慕那种很沉迷游戏的人。我觉得就是因为也是就是我的脑海里应该一直会存在一个爸爸妈妈的声音。我倒从小就沉迷游戏，然后爸爸妈妈一直都很支持，也没有支持吧，就是觉得这事儿还好。那就还是挺不容易的。对，我爸妈就可能从小就跟我说不能做这个打游戏，打游戏是很危险的，你会上瘾，然后你的这一生就完了。那对我来说就是好像上瘾是一个非常可怕的词，然后你在这种娱乐活动上一旦到了一个沉迷的程度就是非常危险的。所以我其实在打游戏的时候我有喜欢过英雄联盟啊王者荣耀啊，我有喜欢过，但是我一旦就是真的要开始打要开始 practice 的时候，我的脑海里就会说，哎呀，你看一下你都已经花了多少个小时在这个上面了，你真的觉得这个事情是值得的吗？就是真的花这个时间有意义吗？你觉得你的人生会不会因此而出现什么问题？那我就没有办法再很享受这件事情了，我就会一开始觉得，哎呀，不行啊，这个好像不太好。那你这个就是稍微拉扯几轮，你就没有办法再投入在这个游戏里面，那其实你这个人就退出来了。玩游戏的这个过程会让我意识到，好像我的脑海里一直会有爸爸妈妈、老师，就是一直在规劝我的一个声音。我记得我当时入学的时候，就是做自我介绍嘛，然后就说啊，你有什么爱好？我就说我的爱好就是我不太 outdoor， 我不太喜欢做户外的活动，我就是一个很户内的人，然后我比较喜欢练练吉他，练练字，然后我喜欢看书，然后我就好像喜欢一些这样的事情。然后当时我们有一个同学给我的评价就说，哇，那你真是每一个中国家长梦寐以求的那一种孩子。然后我当时就觉得就好像是哈，然后我爸妈其实对我也是非常满意的，就是我在各个方面其实都很好的 fulfill。 你现在还很在意你爸妈对你满意这件事吗？我非常的在意，我到现在还是非常在意。对，我到现在还是非常在意，我也会就是意识到这不是一个很好的事情。你爸妈的职业是什么？我爸妈的职业是什么？啊，就是他们现在还是你很尊敬的人吗？就是你还觉得他们说的很对吗？
我觉得还是的，我爸妈还是会就是就是会，我爸妈其实会很会越来越注意他们对我的这个话。但我记得我有时候跟我妈吵架了，然后我也会就是就会哭啊，或者就会说就是你不要就是对我要求这么高，你为什么要一直要求我。我妈就说我要求你你可以不听啊，你为什么要听呢，我也没有强迫你听，我说还不能说了吗？我说可是你说了我就一定会听啊，我就很想让你开心，很想让你满意。然后我妈也会，你们在演什么剧然后我妈也会就是也哭给你看，然后我妈也会觉得就是很无语，那我难道连说都不能说了吗？那我可能在我这里我的逻辑就变成你就是不能说，你要意识到你的这个话对我的影响有多大。但是这就会回到你之前的那个逻辑，就是说你不能，就是我希望大家喜欢我，对吧？所以我就要求你，你不可以对我表达这种很负面的情绪，就是我没有，我好像没有办法 handle， 就是哦，从这件事情来说，就是你妈妈说是她的自由，然后你不听是你的事，就是你把别人的想法，哪怕是你妈妈的想法，太放在心上了，是你需要改的课题，而不是你让你妈妈改的课题。对，我觉得是这样的，但是确实也很难啊。但是怎么说呢？就是别人，我觉得别人对我的影响，如果是10%的话，爸妈的影响可能就会到90%，就他的可能是8-9倍的强度。就是爸妈对我的影响还是非常非常大的。这个感觉是 therapist 的，我是没有什么建议和。对，我觉得确实是一个需要被想通的课题，但是我是没有能力的。对，不是，就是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就是我在以后的过程中会慢慢调整的一件事，但是我觉得我的这个惯性是来自于我从小到大都是这样生活的。